好，我们今天来维修一下特斯拉的那个座椅异音哦。好，你看这个非常大声，好像他们行车的时候座椅会发生异音哦，有这种啾啾啾的声音。OK， 那我们把这个它旁边有个沟槽哈，有个弹簧夹片，好，那也要把弹簧夹片这个地方往外撑开哈，这边左右各一个，往外撑开就可以把这个拉起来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是哪边的声音，我们来做维修。好，拉起来之后，椅背它这个就会倒下来了。我们这样敲哈，轻敲，发现它这个椅背里面有声音。好，那我们发现它这个小橡胶、小塑胶片已经滑落了哈，所以导致我看，好，它这个铁已经跟这个铁产生摩擦，哦，所以车子在行驶的时候会发生好奇怪的声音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原则上我们把这个装回去，再试看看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个套子我们把它塞回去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敲击一下。好，现在叽叽叫的异音解决了。OK， 那个钩子卡槽，好，对准把它拆回去就好。它这个是没有压的哈。拿出你的头枕，啊，不要插错方向，对准原本的洞。没有进去了。对，听到这个声音就是卡死的状态。好，它这个是直接插进去，所以这个也会自己固定住，反正没有直接是一个卡榫啊。喂，好，滴滴声解决。好 ，OK。